上，身穿那套几千仓，要问老三的年糕卖，曾经的黄河的九江枪，五百年前的旧衣裳，枣糕四千五百刀。老僧道有八个徒弟，说八个徒弟都把名，大徒的名叫青头愣，二徒的名叫愣头枪，三徒的名叫生三脸，四徒的名叫点三生，五徒的名叫崩崩的霸，六徒的名叫霸霸的崩，七徒的名叫风随化，八徒的名叫化随风。老人教他们八段武艺，说八仙过海各有奇能，惊龙打将漏叫赵州三两吹管点僧，捧上棒棒打鼓，霸让我念经，风的话扫地化灯我点灯，老人们叫他们灌一灌，要想化回来不可能，惊龙打不了青铜乐的将，青铜乐撞不了浪子镜的装，点僧吹不了森林里的管，森林点捧不了点僧的声，霸崩打不了崩霸火，崩霸念不了霸崩的经，化龙扫不了风的话的地，风的话点不了化灯的灯，老人们一见了又了解，要打徒弟的整八名，眼看八个徒弟要挨打，从外面走进了五位营僧，五位僧人把人讲，把他们去数玲珑塔，玲珑宝塔的十三层，今天咱们来数三层，谁要是数过来玲珑塔，把他们一起跪到天明，玲珑塔的塔玲珑的玲珑宝塔第一层，一张高桌的四条腿的，一个和尚的一本经，一个沙门的一口呛了，一个莫邪的一盏灯，一个尖梁整四两，西北梅花它不楞楞响，响来响去嗡楞楞楞，玲珑塔的塔玲珑，玲珑宝塔的第三层，三张高桌十二条腿的，三个和尚的三本经，三个沙门的三口呛了，三个莫邪的三盏灯，三个尖梁十二两，西北梅花它嗡楞响，响来响去嗡楞楞，玲珑塔的塔玲珑，玲珑宝塔的第五层，五张高桌二条腿的，五个和尚的五本经，五个沙门的五口呛了，五个莫邪的五盏灯，五个尖梁二十两，西北梅花它嗡楞响，响来响去嗡楞楞楞，玲珑塔的塔玲珑，玲珑宝塔的第七层，七张高桌二把腿的，七个和尚的七本经，七个沙门的七口呛，七个莫邪的七盏灯，七个尖梁二八两，西北门刮塔嗡楞响，响来响去嗡楞楞，玲珑塔的塔玲珑，玲珑宝塔。